你是不是也觉得打呼啊，不就是旁边的人晚上在开个个人演唱会吗？是有点吵啦，但好像也没什么大不了的。可是哦，如果我跟你说，那阵阵的鼾声，搞不好是你身体正在发出最紧急的求救讯号呢。好，我们直接来看一个超惊人的数字，40%。你没听错，整整40%的成年男性每天晚上都在上演这出。这代表什么？这就代表在你我身边，几乎每2个男生就有1个晚上睡觉的时候呼吸是不顺畅的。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真正要聊的。我们常常把打呼当成一个笑话，开开玩笑就过去了。但万一在那如雷的鼾声底下，其实是你身体在缺氧的边缘苦苦挣扎的警报声呢？好了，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深入核心来拆解一下这个鼾声背后到底藏了什么秘密，还有到底在什么时候它会从单纯的噪音变成一个你非得严肃面对的健康问题。OK， 我们直接来看这个比较图就很清楚了。左边这个单纯性打鼾，你就把它想象成，空气要通过一条变窄的隧道，所以吹动了旁边的组织，发出那种噗噜噗噜的声音。但是右边这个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也就是 OSA， 那可就完全是另一个等级的问题了。这不是隧道变窄哦，这是隧道砰，整个塌掉了，空气是完全进不去的。你想想看，这差别有多大？一个是高速公路有点塞车，另一个是整条隧道塌方，车子被活埋耶，严重性根本天差地远。讲白话一点就是，你睡着的时候，喉咙的肌肉不是会放松吗？ OSA 患者的肌肉会松到一个程度，让整个呼吸道完全关机。这时候会发生什么事？你血液里的氧气浓度会瞬间往下掉，你的大脑感觉到哇要窒息了，就会立刻把你从深层睡眠中叫醒，逼你重新呼吸。这个停止呼吸、缺氧、惊醒再呼吸的恐怖循环，一个晚上可能会发生几十次，严重的甚至上百次。那你怎么知道自己是不是高危险群？来，我们快速对一下。你旁边的人有没有跟你抱怨过，你的呼声会突然停掉，然后像快溺水一样，噗哈一声吸一大口气？你是不是明明睡了8个小时，白天却还是困到不行，开会开车都快睡着？或者你本身就有肥胖、高血压的问题，只要中了其中几项，你真的就该提高警觉。OK， 了解原理之后，我们来谈最可怕的部分。如果放着 OSA 不管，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我跟你保证，这绝对不只是睡不饱这么简单而已。你看，这就像骨牌一样，一个倒了，后面就全倒了。每次呼吸中止，每一次缺氧，都像是在对你的心血管系统进行一次超残酷的压力测试。你想嘛，长期下来，你的身体怎么可能受得了？高血压、心脏病、中风的风险都会直线飙升。这等于是你每天晚上在自己都不知道的情况下，玩一场玩命的极限运动。现在我要讲一个你可能打死都想不到的关联。我们来看看这个案例：51岁的许先生，他常年被晚上的火烧心折磨，一直以为是胃食道逆流。结果你知道吗？他真正的病根本不是胃，而是他的呼吸。这段话就把这个超神奇的机制讲清楚了。你想象一下当你的呼吸道被堵住的时候，身体是不是会本能的更用力吸气，对吧？这个动作会在你的胸腔里面形成一股超强的真空吸力，就像一台强力吸尘器，直接把你胃里的胃酸咻一声抽到你的食道里。所以如果你的火烧心怎么看医生都看不好，或许你该检查的根本不是肠胃科。如果刚刚的心血管疾病还吓不倒你，那来看看这个。最新的研究已经证实了，OSA 患者得到阿兹海默症的风险是一般人的整整2倍。你看看这个图表，就是这么悬殊。长期的夜间缺氧不止在攻击你的心脏，它也在慢慢地、一点一滴地侵蚀你的大脑。好了，讲了这么多可怕的后果，总该来点好消息了。你先不要紧张，这是一个可以被明确诊断出来，而且可以有效治疗的问题。我们来看看要怎么做。目前诊断的黄金标准就叫做睡眠多项生理检查，简称 PSG。名字听起来很复杂，但过程其实超级轻松。你就是去一个像旅馆一样舒服的睡眠中心，好好睡一个晚上，身上会贴一些感应器，但完全不会痛。这些感应器会把你整晚的睡眠数据一五一十的全部记录下来，让问题无所遁形。
所以你看，整个流程非常简单明了。第一步，先去咨询医生；第二步，安排去那边睡一晚；第三步，等报告分析；第四步，医生就会给你个人化的治疗计划。整个过程就是这么直接无痛。而且这边还有个超重要的资讯，很多人可能会担心说，这个检查听起来好高级，是不是很贵啊？告诉你好消息，只要医生评估你符合条件，这项检查是有健保给付的，所以钱绝对不应该是你犹豫的理由。一旦诊断出来，就恭喜你了，因为你已经走在解决问题的路上。OSA 是一个可以有效控制的状况，我们来看看有哪些主要的治疗方法。在我们谈到医疗介入之前，光是这些生活上的小改变就可能带来巨大的差异。特别是减重跟侧睡，这两个都能非常有效地减轻你呼吸道的压力。这些都是你今天晚上就可以马上开始尝试的简单方法。接着我们来看两种最主流的非侵入性治疗。左边这个 CPAP， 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空气支架，它会透过面罩温和地把空气送进你的呼吸道，用物理的方式把它撑开，让你整晚呼吸畅通。这是目前公认最有效的方法。而右边的指安牙套，这是做一个客制化的牙套，在你睡觉的时候，把你的下巴稍微往前拉一点点，连带的把舌头也往前拉，这样就能打开后方的呼吸道空间了。这两种方式各有优缺点，医生会根据你的状况，建议最适合你的选择。当然对于某些人，问题是处在天生的结构上，比方说扁桃腺太大，或者下巴比较后缩，导致呼吸道本来就比较窄。那对这些人来说，手术就可以是一个直接从根本上改变结构的有效选项。但这边有个观念非常非常重要，就像王医师说的，你千万不要以为手术是万灵丹，开完刀就一劳永逸了，不是这样的。手术可以帮你把空间打开，但如果你术后生活习惯不改，体重继续飙升，问题还是很可能会回来。所以它是个强大的工具，但需要搭配你自己的持续努力。好了，我们今天从科学原理、风险、诊断一路聊到治疗，资讯量非常大。但现在最重要的问题来了，接下来你该怎么做？所以今天最核心的重点就是这个。拜托，请你重新看待打鼾这件事情，它不只是噪音，它是你身体健康的一个重要指标。而最棒的是，这是一个有明确解决方案的问题。最后，我想留给你这个问题。你仔细想想，一夜好眠，白天精神饱满，大幅降低未来得心脏病和失智症的风险。这一切只需要你鼓起勇气去跟你的医生好好聊一聊。这笔投资绝对是你这辈子最划算的投资之一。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见。